咱测测这个后面这个散热箱里的温度啊，也就是这个小烤箱的温度啊，290度。你290度的话，你烤什么不得糊啊？你烤东西全得糊。今天继续给大家烧这个反火的气化取暖炉。现在12月份了，基本上中国都进入冬季了啊，尤其是北方地区啊，念过书的知道，黄河以北都属于，哎不对啊，黄河以北吧？长江。长江吗？嗯。长江以北啊？嗯。属于哪？南江北。北方地区。长江。中国从哪划的？长江。啊，我没念过书啊，是秦岭以北啊，还是说是黄河以北？啊，属于南和北分界，不知道啊。反正这个东西就适合北方地区寒冷的地区用，就是你室外零下个10来度用这个，这个热效率相当的高。我认为啊，这个效率高的小炉子，比那效率低的大炉子更省燃料啊。这个炉子烧煤呢更加省煤啊。现在看一下这个火，点着能有10多分钟了吧？啊，这个火气化了啊，插上盖之后呢，火就反下去了，反到下面，然后从散热箱走了啊。我现在呢，这个呢是插的这个片儿啊，插的片儿啊，这个片儿插上去之后，火从这下来了，然后从这走啊。他这个带了什么？这客户订了个烤地瓜的。大地瓜是烤不了啊，烤小的也行，烤个土豆，烤个鹅蛋啊也可以。然后呢，这个炉子呢可以通炕啊，通炕呢是在这儿，烟囱通炕。通炕的时候你怎么烧呢？你要想炕热呢，就把这个拔下来，把这个片儿拔出来之后呢，火直接出来之后就往炕里走，这样的话你炕热。如果炕烧完了之后了，不想炕太热呢，给它插上去之后，火循环了，从这走了之后，然后从这个口出来的温度就低了啊。这个是带3次燃烧的啊。看看这个烟管，烟管，就是这个炉子呢，你做饭、烧水做饭的时候，火也是非常的旺。取暖时候火也非常的旺，因为你要取暖嘛，温度得高，那么温度从哪来？温度就得火旺，温度才能高。所以说我们北方人做炉子的前提就是火必须得旺，火旺温度才能高啊。这就是通炕的，但是他又要了一个这个，我给这个做了个点的活的，通炕插到炕里头烧就可以了啊。这个炉子呢，净重呢是122斤啊。